劈网找找老婆 ？Why？ 为什么要在劈网找老婆？现在已经没有什么感动了，这首歌以前比较好听。好啊，好啊，拉阿奇拉，妈第一场就快死啦！谢谢大家，阿皮拉被全干死。Replay， 好啦，已破一轮。If this is not you, check here。那别的，他走。小游戏模式。第二难度，撑住啊！上路，干就是上路在雷，别吃了。
啊！啊！别吃了！啊，还好。哇，上面就只有一个屌花，再给他打，有点危险。我这边也有点危险，干。还是没戏唱。下面就被咬死了，哇！就最上面这边全爆，我看是没戏唱了。哎，我看是没戏唱了 ，reset。
过。该下令臭了。中间怎么有一只贱人？干！这样打，怕不 ？Reset， 运气流，就是这种状况嘞，有可是运气的哦。想撩撩干，那个炸弹一出来我就射精了，可恶！运气流大成功，我Call of Duty到底是好啊，袂咧35.620，真正是我靠袂干。Zombie 赛，我要模拟Zombie啊，我要扮演一只Zombie。首先呢，我要先吃吃吃。要冲刺。
啊吃。哇，暴吃一顿。如何正确的当一只脏笔？要这样当啦。放油格吗？油格是什么？啊？不是油格，油格？你是说塔尔石吗？这游戏给我塔尔石哦，干这杯功。吃多久、哦？终于吃掉了。哦，耶！我是一只虫、哦，我是一只僵尸，僵尸分配我。所以下面放一只就够了。好吃。太简单了吧。错了，这个不用最早开始，要这样干。那个可能怎么可以炸地板啊？太屌了吧！
哎，炸！炸！哦，碎啦！太简单了吧？这个是有多难？我先把那个罐子打完好了，罐子比较好。天堂路，不嘟不嘟的死上面那两只，看起来有点危险。我看来是不行的，失败。现在就爆了，这个要一点运气就是。听天由命啊！我看这也是来不及了，结束。这场过了，我很运气里外。哇！结果中间那一只爆了，可惜。哇！那边突然又爆一只，
啊吐！啊吐！这本来就玩运气的啊，那总会觉得我乱放的，那不是脑子有很聪明的想法，就是军师。这有点危险，那铁桶打太久了。通常呢，像这种跟运气比较有关联的游戏，只要有人有特别想法，就两种可能，不是天才，就智障。我相信我观众都是天才。太聪明了吧！哦，那个灯可以看里面哦，这么屌！这边没有土，哎，这边有这个，哦哦，干它有屁用，又不会有。他不知道有这个可以干嘛，这又不能用，那就是集中在上面。看看要怎么办？不过是最后一关嘞，特别困难。从小别人说我肥宅，原来是天才的意思。谢大哥，是不是？这下你都弄懂了吧？鲁王，鲁王，我跟你说一个秘密窝，吃屎！哎呦，睡哦！你看你吃过屎哦？什么味道？因为我没吃过，我也是蛮好奇。
不行，这样就算上面来得及，我下面也打不掉。聚会有聚会，耶！好，无限模式了。可是你从小就被叫肥宅，也是蛮可怜的。哎，真的哎。但吃过屎很厉害，可是从小被叫肥仔，想想真的是蛮可怜的。难怪他这个是那个拿用的。哎呦，莫名其妙我又过第二关了哦！我看我蛮会的哦。太好了吧！算了算了，结束了。我还有这个，哗啦！哎呦，可以继续了，太爽了吧！在这里，看这个是打不赢哦。啊！哎呦，炸到哎！哇，这样你打不赢啊！其实，
结束了，货真价实的。啊，不错了，打到第四关了。无尽模式。哎呀，可惜呀、啊。你看像这种状况没办法，而且我还漏掉一颗运气流。我没有想要 try again 啊，就这样吧。耶，无尽模式，当香菇，怎么样当香菇才好？吃掉了。哦，就是事实证明，如果你架这种阵，那敌人如果来这一套的话，干你就射了。知己知彼。还未到出门的时间，很无聊，只好逗内了。哎呦，那就这样吧，我也不知道该怎么办。干，怎么一只就死了？西三小这段开始比较难了。这个不太好 ，reset。这我不知道能不能抓这个。再来，再来，给你两块，请鲁王再大笑一次。一笑。结束嘞、欸。这有各位三小。
像不容易。哦，你们重力哥。哎、欸，那个蒜头怎么不会吃掉？太难吃了吧，这个蒜头。超超三小。嗯、我以为那蒜头被吃完。给你钱帮我花。不要，自己花。吃得完，还吃得完，哎，好会哦！嗯，好的，这样看来没啥问题了，这个就放推吧。666豆太六了，自己讲哎、欸，这不是这个姜是不是应该吃脑啊？他直接把脑袋砸烂。看大家豆内好像好好玩，我也来抖一下。看，你是那种人家买那个游戏，你就会跟着买的类型，就你开游戏的时间总和不到十分钟啊。我是建议别浪费钱啊。我看这个，哦，这个不容易呢、欸。又吃他妈又炸，突破口就中间，给他吃一个，我给他炸，然后再跑，跳不跳过去？跳跳跳跳跳！哦呦，六六六六六六六。哎、欸欸欸，下错下错啊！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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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。波浪符，干好啊！现在是人人有攻链，大家都一起跟风了，是不是？噔噔噔噔噔，噔噔噔噔噔，噔噔噔噔噔。噔噔噔噔，结束了。那以前是 Michael Jackson 的那个僵尸的样子，可后来他过世之后，好像就收版权。不行，你这个根本一模一样，完全就是我 Michael Jackson 的形象。要么改掉，要么告死你。他就改掉了。
大家快一起来抖内呀，抖下去你就是一个完美的肥宅啦。三角哇哦，那个连那个稿子都会吸哦，这么屌。哎、欸，啊，为什么这只小小鸡鸡啊？我这小鸡鸡咬两口快死由内吃到外，太容易了。我想一下这边要怎么应变比较好。上面是放个小鸡鸡就过去了，这边比较麻烦。来斗，都来斗波浪鼓。哎呦，你抖哦。笑嘻嘻，跟风洞内的人根本就是南部人。我劝你是不要呛我们南部人哦，南蛮入侵打了你不要不要的。看，打成这样就死了，太烂了吧。走多久？假赛啦！抖上完厕所，我抖抖抖。我墙上蚂蚁，我堆堆堆，是吧？实况吃草莓豆花，害我都想吃甜点了。好吃。这会不会吸呀、啊？两个、欸。我们南蛮人只是爱豆而已，错了吗？嗯、错了错了，不行啊，两个他也吸。从后面来，这个怎么打？这个我跑不跑过？哎、欸，啊、你怎么开场就啊？哦，这个算某个程度的最后一关呢、欸。看一下，这个不好打。啊，这个他妈在发呆的时候就死了。开头这个可能要洗到一个好一点的。好一点的阵就有办法。
好啦，到时间要走了，不要太想念我的钱，设丁。跟我想念你的钱。干！哦，可以可以可以，问。我就怕这个，不过没想到一朵花打的速度不够。然后，哇，干他这个也打了。又一个帮助下载顺利。感谢感谢。好，这样稳了。意外都顶住就好。然后这个我要先抓掉才行。哎，加油！啊，有有有。然后正面。OK， 行哭哈豆肯啊，有时暂停再重新继续下载吗？你说下载那个 PS 吗？确实是下载，一直很奇怪啊，那个没差啦。好，结束了。等他把那个花吃完就可以了。我也可以简单一点啦。哎，搬错了。剩下无尽模式了。哦，他们没有那个哦，西西菇哦，没有西西菇就简单了。50，50，啊，先吃吃吃，哇，爽吃哎，这个、啊，毫无悬念。这个怎么走会比较划算呢？
但是再放一只小鸡鸡就过，最上面怎么走会比较划算？哇 ！OK OK。结束！哇，我省到一哥！呀！哦，换了呢。而且那个太阳是从继续用的，不错。就弹起来了。死星星，不要再打了，贱人！啊，我头盔！谢谢 Masaki 164520跟 XUAN 0414，谢谢，感谢。啊，这个应该先放的，先放比较划算。先放那就可以撑久一点。哎，你怎么跳那只嘞？北七哦，天哪！快点，你要晕多久？这次如果稳定吃下来就过了。好，过了。快吃啊！赚了50，来电50，哇哦！之后这冰花穿过去是就变普通的花。被打到歪头。
真的，那冰花穿过去变普通的花，哎，超好笑。这个冰冻花是不是不是很好解？想想，不好解。哇，我剩300啊，这一关太亏了。一哥，嘟哩哩哩，哇！哦，这个花给的很少嘞。福参哥忽略我的订阅讯息，只好手抖一波惹波浪符。波浪符，你是谁啊？某某某某 YSP， 可是我没有看到你的。哦，有哎、欸，是有是有，感谢感谢。这关怎么解？欸怎么解？
好，很好，很好。星星先操翻才行啊！好，星星翻了，就容易了。这一条比较难搞啊，这一条其实怎么走都蛮亏的。哎，这铁桶多少？125。嗯，也不知道有没有比较省。啊，放这个好像不对哦，放这个会被他从后面踹死。吐屁眼吐到死。这一区的货，好，剩下最下面这一区，这个用飞的很快啊！干，按错了，我应该要放这只鸡掰，害我没钱。干，我本来要按这个，结果都是红的。我快弄昂昂，昏没出来啦！用这只飞过去就过了，亏了100块，我亏了100块，我只有小鸡鸡汤用，是咩啦剩咧？啊，小鸡鸡吃，小鸡鸡吃了50，啊，小鸡鸡再吃，小鸡鸡这只吃了75。没搞头了，跳！干！有了有了，小鸡鸡这次有搞头了，先吃这个。冲啊！得得得得得得！好了，玩爽了，不错不错，全破。Mini games， 僵尸的头变成这个是超靠北。冰冻西瓜，秀的，还玉米泡，泡跟冰冻西瓜都蛮强。这是三小 ，Fresh New World， 那 Over Damage Once， 不太懂。好啦，其实蛮爽的，我也没有要玩了，已破就懒得玩，我把 Origin 关了。96上将都变 Air Server 了，超好笑！啊，这个是要下载到民国几年嘞？要重开。